不管是素食荤食，不管难吃好吃，不管是名店黑店，一定有人会喜欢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够尔根，我是白龙，我小树。我们今天来到 Seven Eleven， 他们之前有一些素食是在特定门市贩售，他们现在已经全门市都已经贩售了。那我事不宜迟，马上去寻找一下。好的，我们刚在里面呢找了几样素食可以吃的东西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们最近推出了一个素食素食的 logo 标示，全新的。没看过这么清楚的标识，这满足了所有素食族群。是专门产线，它就标素食；非专门产线，它就标蔬食。蔬食算是对我们素食者一个非常友善的一个标识，让大家不会买错。没错，而且之前台湾的五星蔬一直都不知道有没有含奶蛋，它这时候就直接把它分出了。剪辑的时候才发现，素食里的植物五星蔬好像还是没有清楚标示是否含奶蛋，所以购买的时候还是要小心一点。所以我们就挑选了一些符合我们 vegan 理念，挑了两样来吃。对。虽然他们都出了好一阵子，但是有几样商品是原本是区域限定贩售，现在是全部通路都有卖。没错，所以我们挑了鲜蔬咖喱烩饭跟一日野菜八种蔬菜温沙拉。温沙拉这边它是标蔬食五星蔬，鲜蔬咖喱烩饭是标蔬食非专用产线，它算是 vegan 可以吃的。对， vegan 可以吃的，非常感动，因为以前在 Seven Eleven 超商吃不到这种除了冷冻之外的主食。对，大部分素食都会放在冷冻区。冷冻区，而且就是其实冷冻的东西微波完再吃跟这种吃起来口感真的有差，冷冻会新鲜度也有差，比较烂烂的感觉。上次先吃过一次的时候，我发现哇，这个咖喱真的是可以吗？非常好吃啊，而且它菜很多哎。这个售价79元，这个价格虽然饭稍微偏少一点点，但是我觉得你这个料很满足。你看它给到两朵花椰菜，然后两个南瓜，还有马铃薯、红萝卜也是两块，还有很多细的菇，真的是诚意十足。它比较甜一点，甜的咖喱，然后吃的时候有菇的味道蛮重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在超商的话，79块这个价位，微波的食品，然后配这个味道，就真的我找不到东西吃了，我就去 Seven 就买这个，很可以。但 Seven 的话就是很难喂得饱我们男生了，就求一个方便就好。对，没错，不要讲求饱，这个量要吃饱，我应该要吃三碗。其实我们刚才有讨论嘛，就是再去买一个白饭再加进去是可以的。对对对，单买白饭。对，单买白饭。试一下这个温沙拉。其实之前 Seven 就有出了一些素食可以吃的，只是它这次又多了标示，这一款是要微波的。以往的沙拉都是直接拿起来就直接淋酱吃，但是它这是温沙拉，因为可能有些人女生的话，可能月经来不能吃那么冷，对，或冬天，对，大家不想吃那么冷，温沙拉就不错。我也是第一次吃，还不错哎。它强调是里面有八种蔬菜。这多少钱？69。69。那我建议你们买咖喱饭就好。79、69。真的想吃饱，就是买个咖喱饭。它是蔬菜比较多，然后蔬菜消化会比较快一点。对。不过如果不想吃淀粉类的，可以吃这个。Seven Eleven 里面找到这一张。哎。蔬食无肉日，它上面有一些可以网购，就是预定的产品，然后也是蔬食可以吃的，欢迎参考一下。我觉得 Seven 这次的攻势真的是很猛。我刚进去逛了一圈，我发现有贴这个标章的商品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门市的关系，比较少一点。像其他不是 Seven Eleven 底下牌子的，其实他们在 Seven 官网有投整出一个清单，超级详细，所有蔬食或素食可以吃的商品都列在上面，非常清楚，就是 Seven 里面说你买得到可以吃的东西。所以那个标志不知道之后 Seven 能不能够开放给其他厂商一起使用。然后现在在 Seven Eleven 其他商品的话，它会标一横幅，上面写说蔬食3件8。得到4月7号，得到4月7号，对，这没有业配。对，影片发的时候应该还有一个礼拜，可以大家可以去买。其实还蛮感动的，因为算是第一次看到不是卖素食的店，而且是连锁超级大的便利商店，把素食的那个清单列得这么清楚。我觉得应该跟那个前一个事件有关系，就跟全家那标示事件嘛，大家吵得沸沸扬扬。当对手竞争对手出现问题的时候，就是这个时候了。Seven 等到了，所以马上推出那种超详细标示。对， Seven 超聪明的，超聪明的。然后也是趁着这一波蔬食的热潮，很推荐每个便利商店都可以开始做这种事情，可以开始学习啊。我们今天 Seven Eleven 的开箱就开到这边，当然还是希望更多素食产品可以出现在我们的超商里面，让大家可以买得更方便。对，这样是 vegan 为主的，好不好？对，无奶蛋的，无奶蛋大家几乎都可以买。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拜托帮我们点喜欢，你的喜欢对我们来说非常的重要。然后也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才可以收到最新的通知。留言分享是一定要的，好不好？我们每周三、周六晚上6点到9点之间会发影片，下期见，拜拜。跟大家说一下，秀珍姐。我们之后拍呢，
我们自己都会准备碗，因为今天没有准备，所以有用不同餐具啦，但是是吃同一碗，我们只会尽量想办法分开，要不然的话最近的那个病毒。但是那个碗的话，我们会尽量带，或是餐厅有可以尽量不要一起用到，我们就会尽量分开，不要接触到这样。